进行我们的默契大考验。哈哈哈哈哈！甜甜圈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有那个禁止放空气，有没有想到吃？阿喜想到的是吃。第二题，舞台剧，三二一，三人行不行？为什么偷骂脏话？对呀、啊，三个字就是。你为什么要问候人家的阿妈？对镜头，他说阿妈，你阿妈今年几岁？这已经六个字了。我回应他的那个题目，所以是一二三，吉巴黎在撒回。没有啦，我只是随便乱说。是李国修。对呀，那是他的戏嘛。好智障哦！你在同一性，哇，真强！我从没有，我从头到尾都一直这样宣传嘛。对，果然是老手。就是、我们五题答对了一题。接下来呢是四月十三、十四号在新北市的板桥。新北市艺文中心，再来接下来就是还有澎湖啊，然后还有竹北啊，嘉义演完了啦，没啦。真的有兴趣的观众朋友呢，那就是去两厅院售票系统，或者是上亮堂文创的那个粉丝专页，就会有相关的资讯。